Hello，大家，我现在要准备出门啦。我今天约了一个博主，然后我们一起要吃饭。我之前已经见过他了，但是当时就是没有录 vlog。给你们看一下我今天穿什么吧。我今天呢就是穿了一件之前介绍的这个雪纺的黑色方领上衣，因为现在这个天气穿短袖我怕冷，外套的话好像用不到。然后背了一个这个我前几天在视频里介绍的这个包，这是一条 Zara 的牛仔裤。鞋子的话应该还是会穿这一双，因为它正好有点红色的元素嘛，跟我这一身儿应该会比较搭。然后我现在准备出门啦，等着到了那边再跟大家说吧。我刚才去了我们本来约定的那个餐厅，结果它关门了。然后我现在在找一家新的餐厅，阳光好好呀。我今天来宜家啦，第一次来宜家。 사는 게 재미없어 시간 가는 게 재미없어 침대에 가만히 누워 있어 뭐라도 해야지 쉽게만 쳐다보는 따라 가만히 리를 찾아보네 우연히 흐르는 제임스 브라운 음악에 내 맘이 끌리네 별로 관심 없어 별로 재미없어 해보지만 이미 내 맘은 여름 같은 사실은 다른 겨울 섹시한 그 몸짓과 칼로 자른 빛 위에 몸살이 치듯 부딪혀내는 듯 느껴져 James Brown 我们已经从宜家出来了，现在准备回家。 영원히 떨려 걱정은 떨쳐 너의 곁에 I feel 알아보니고 약 3시간 뒤 땅바닥에 붙은 몸만 떼죠. Hello， 大家，今天我跟我妈约了去一个公园，前几天好像刚去了一个就是网红打卡的公园，今天去另外一个，然后这个还蛮远的。出门之前先给大家看一下我今天穿的什么吧。这件是这次新买的一个灰色的卫衣，然后搭配之前的一条这个黑色的阔腿裤，背了一个和这个绿色很近的这样的一个小绿包。这件应该等我之后有一个卫衣合集，会跟大家介绍，我觉得还挺好看的，有点吵，就这样吧，准备出门了，拜拜。
Butterfly, butterfly, where you gonna go tonight? Wish I was just like you, maybe then you take me high, away from it all again, away from my troubles and my sins. Hello， 大家下午好。我刚刚健身回来，最近有点感冒了，所以声音听起来有点那种囔囔的。我今天呢，想下午要去修一下我这个相机，就是这个佳能的这个小的，它不太好用了，所以我想去修一下。然后带上电脑，可能去找一个咖啡厅，把我最近的工作做一下。我是昨天刚到青岛的，不是11假期嘛，然后回了趟老家，待了几天的时间，就没有拍 vlog， 因为这个相机太大了，没有拿。然后下午就是把我堆攒的工作稍微做一做，再加上我马上就要准备面试了，还要准备一下面试的东西，就是这样。应该没有胖吧？其实我这几天吃的真的特别的好，就是你们也知道，就去亲戚家就各种让你吃，然后特别多高热量的。我大晚上喝奶茶啊，这4天真的是过得太幸福了。但是我今天早上称体重的时候，发现一点都没有长，就是体重一点都没长，而且我还量了一下腰围，腰围也没有粗。就是还是之前的那腰围，我觉得应该是我的，就是说肌肉含量或者肌肉比例高了之后，就是代谢会增加吧，所以不太容易会囤积新的脂肪。我个人感觉就是这样子的。然后对，就这样开心。那就这样吧，我现在准备去吃饭了。I know that'll take a while, 'cause I'm trying to find myself. Oh, I just wanna make you, I just want, I think that 我现在准备要出门了，我今天妆都没化，因为早上不是健身去了嘛。我带了个电脑，因为我刚才不是说我下午就要去把我之前工作的做一做，然后我打算带个充电宝，手机也没电，然后带个水杯。我这次我不是有点鼻子不是很舒服嘛，然后我泡点茶那种，就是比较热乎乎的，而且今天外面特别冷，青岛已经基本高温不太到20度了，挺凉的。你看我今天穿的也特别多，里头那个卫衣都是加绒的，真的冷了。然后我里面泡了茶，就是那个我不知道你们喝没喝过那个蜜桃乌龙。我之前不是买的日本的版本，现在买的是就是在淘宝上随便买的一个版本，我觉得挺好喝的。然后我里面还放了那个红枣啊、桂圆什么的，就是冬天你知道吧，滋补养生的这种茶。然后这个保温杯是新买的，是这个虎牌的，它是有点这种香槟金的上面的这个金属色，然后整体是说是白色，但其实我觉得这个白它有点奶白，然后偏一点点粉色，我觉得还蛮好看的这样子。它这个盖儿还送了个别的样子，给你们看这个吧，这个是另外一个粉红色的，它是一个这样子的热水盖，还有一个这样子的冷水盖。
这个冷水盖是吸管的，你看打开它之后有一个这样的吸管，杯子里面也有个长吸管，所以很方便。这个是喝凉水的，然后这种直接喝的是喝热水的。然后它容量好像是多少？好像300多毫升吧。我觉得大小也 OK， 装在包里也不会特别沉。年纪大了真的就是外出得带这种热水壶了，不能再喝外面的冰水。对，差不多就这样。我带个发卡在，因为我头发很容易就是乱嘛。为什么呢？好了，那我要出门啊！我没有带相机，突然想起来我是去修这个相机的，带个储存卡。跟他们讲一下我的这个问题，但你真的跟了我好多年了，我得好好珍惜它。那就这样吧，然后我现在要出门啦，拜拜喽。I think about your day.